鱼鹰妈妈大战渡鸦，最终没有回来，可怜了一窝的蛙。暗夜杀手猫头鹰成功掳走老鹰妻子，有夜盲的老鹰丈夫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了，瞬间也被抓走。有着空中杀手称号的游隼，俯冲速度100米每秒，杀戮只是一闪而过，等猎物不能动了再过来美餐。具有超强攻击力的老鹰，只有在白天才能展现它空中霸主的称号，被它瞄准的猎物无疑会被它带着飞。自然界弱肉强食的生存法则，在白鹳这里却是吃掉可能不会成活的，在喂养繁重的压力下抛弃瘦小的，在大自然食物匮乏中瘦弱的，也许最终也不成活。鸟妈选择及早抛弃，省下食物喂养健壮的，这种操作是对呢，还是残忍？